恭喜宿主绑定神工造系统成功，解锁传统工艺锻造技能1大1份。包已自动开启，获得古竹折扇全套制作技艺。咱们四处逛逛，熟悉一下桃花村的周边环境。这里风景也太好了，处处都添烟火气。快看前面这个四合院，看着也太雅致了吧！这院子清幽雅致，简直是世外桃源。天哪，这里居然住着气质这么出众的人，这太绝了，完全是隐居世外的高人风范。您好，节目制组的嘉宾。 冒昧打扰了，可以借您手中的折扇一观吗？里偶尔会消遣对弈。我独居许久，今日正好寄养，与你对弈2局。赌注简单。 你赢，便借你观扇。妻妾错耳，无需介怀，你且看看便好。姬林指工艺繁琐。 如今很少有人能做出这般精品折扇。夫妻手抽抽系出，信头寄寄贴，概不出售。今日招待到此，诸位请回吧。 我们真的要这样子做吗？这是一的办法。相信我。可是，万一呢？想来是我太过唐突，不该贸然提出求购。是啊，匠心手作重在情怀，本就不能用世俗价值去衡量。我觉得。 我们可能需要重新审视一下这个村子的地图，有些地方似乎和我们之前了解的不太一样。不过我相信，只要我们仔细观察，总能找到线索的。这件事情，这个事情，我已经有了明确的判断。是啊，感觉时间都慢下来了。我觉得挺好的，是放松还是放松？放松是放松，正事当然不会忘，我们心里有数。那就好。热度空前。 从来没有过这么高的直播流量，从来没有过。我决定连夜修改录制剧本，调整节目核心方向。这波热度加热度，非遗文化准。各位观众晚上好，
欢迎收看我们的饭后直播互动。得出来，大家对传统非遗工艺特别感兴趣。那我们今天就借着热度，和大家一起聊聊传统手作的魅力。嫩梨，电话不让你休息。那可不，您瞧这气氛。您说的是，观众朋友们可真给力。是泽宇的电话，孩子打来的，还是接一下吧，别耽误事儿。演出正精彩，怎么偏偏这个时候来电话了？怎么了？这个点不休息，突然给我打电话。爸，我看到一件绝佳的好物，打算买来送你当生日礼物。哦，是什么东西，让你半夜特意打电话说？是一把手工玉竹折扇，形制雅致，工艺特别精湛。一把扇子而已，寻常文玩罢了，不必这么上心。爸，这可不是普通扇子，它的扇面是失传100年的鸡鳞纸，还是全鲜的成。出事了，情况很紧急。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？纸，鸡鳞纸，那不是失传上百年的古纸吗？这里，这个时间点，快再往前翻一点。找到了，就是这里。暂停，放大。搭配精湛制扇工艺，制作者绝非普通人。这把折扇极具价值，必须亲眼一见。没错，未必再有机会见到这般传世好物。我立刻查询航班，马上为2位预订机票出行。不妨，演出结束立刻动身，哪怕彻夜不眠，也要赶赴湖南。
你们二位怎么来了？我俩带了点好酒和新鲜食材，专程过来转转。想着许久未见，今晚正好有空，过来跟你小酌几杯叙叙旧。我记得节目组有规定，嘉宾不允许私自携带外来食物进来的。我们没提前通知节目组，是看泽宇发的定位，一路找过来的，一路找了过来的。原来是这样，一路奔波辛苦了，快先进院子歇息落脚。清晨没什么吃食，简单煮了一锅热粥，你们先垫垫肚子，暖暖身子。太贴心了，我们连夜赶路，正好吃点热食缓一缓疲惫。昨晚我们在京城有专场演出，结束直接赶了临场点的航班，直接赶了凌晨3点的航班，全程就只在飞机上短暂歇息了片刻，基本算是通宵赶路。我之前一直以为这种节目都是提前安排好的，没想到你们这里还挺真实的，所以我就想来参与录制。准备开工！30钟内紧急2次改稿，调整今日全部录制流程，适配新情况，保照着按时是正常开机。早上好，各位。我们此行主要目的是为了那把机灵纸扇面的折扇。能让二位名家如此重视，这把古法折扇绝对是稀世好物，让人愿意出让折扇。言之有理，那我们节目组，那我们便配合参与拍摄。火候正好。眼镜儿，你太坑了！半夜做起来，凌晨3、4点给我吓醒啊，害得我晚上也没睡好，现在头都疼了。实在抱歉，那晚有紧急要事。爸，师傅，你们怎么突然来了？一路录制辛苦，在这边还习惯吧？
感谢各位观众一直以来的支持，惦记我们的作品，我们会继续努力，不辜负大家的期待。两位老师太幽默了，现场氛围特别好。这次连夜赶来，是因为演术半夜接到耽搁，说起眼课没单扇，直接动身一把古法到这里。令青年此前对玉竹折扇的描述真实无误，没有半点夸大。关于折扇的门道，让眼镜深衣男的详细科普一番。折扇是古代文人核心文玩，讲究素雅天然。扇骨既属镶嵌，扇骨即金属镶嵌，扇骨质感温润，品人墨客最青睐的品类。它不仅是摄纳量的工具，更是承载着下载着深厚文化底蕴的艺术品。优质玉竹扇必须纯手工打磨，机器抛光易起毛，损伤竹质肌理。我收藏过施向元大师的作品，单打磨工序就耗时整半年。藏品本不以市价，这是同门孙悦的同款佳作，我以5元珍藏，5万结缘珍藏。不售价。已超越大师水准，价格翻倍上涨，是行业合理行情。华夏传统技艺博大精深，永远都是天外有天，人外天外有人。折扇是否贵重，不只看扇骨、选材与打磨工艺。苏兄弟，扇面用纸至关重要，优质骨纸才能适配扇骨，长久保存不损。眼镜少年偶遇的这把折扇，最珍贵的核心是失传已久的鸡鳞纸。鸡鳞纸。这就是我们最新的成果，鸡鳞纸的魅力远超想象。鸡鳞纸是古代顶级宣纸，存世量极少，它的意义和价值远超我们想象。每一张承载着1000年的文化底蕴。前几年，一刀古制鸡鳞纸在正规文玩拍卖时，玩完会拍出高价，折合人民币将近100万，一刀为100张，单张纸张价值过万。骨纸脆性大，损耗率极高，脆性大就无法投入制作。鸡鳞纸骨法原有60余道工序
历经岁月动荡，大量工艺遗失。如今，我们所能寻回的不过是冰山一角。如今民间可复刻的工序不足30道，属于珍贵传统机密工艺。请立刻关停所有拍摄设备。古法技艺需要悉心保护，未经允许拍摄传播，不利于非遗工艺传承。诸位外来，有夫人应。工序已经收拾完毕了，各位可以进来做客了。方才多有冒昧打扰，还不敢问先生尊姓大名？我名江旭白，各位无需拘谨，尽管入内便可。制作工序已整理完毕，技艺流程也已妥善规整，大家随我进来便可。只留1号机全程跟拍，其余设备暂时撤下待命。我一旦做手势，立刻切换镜头画面，做好内容把控，稳妥出纰漏。我们开启直播，简单记录片刻，您看可否方便？啊，先生二字太过郑重，不必这般客气称呼。值得我们学习。甚感如同多年静心盘玩的老扇，但主骨品相崭新洁净，看得出这把折扇制作并不久，能以新接骨做出这般温润气韵，足见手工制体瓦深厚。
白玉长男人这把扇子，温润质感比前辈留下的老扇还要感胜一下。工业差距肉眼可见，这份传统手艺实在难得。只是闲时研习传统手艺的习作，不值过分夸赞。纸面纹理细腻，韧性十足，正是古法鸡鳞纸的特质。失传的古法造纸重现，为何品相质感比传世古纸还要出众？这只是我去年庆父爷亲手抄造，历经1年，自然静置收成。所知，如今复刻鸡鳞纸的工序多有残缺，流传下来的大概45道。不对，还差不少。正宗古法鸡鳞纸，完整规范的制作工序，共计72道。72道。都好，无妨。明白，明白。这类完整古法技艺，应当妥善守候。没事，年纪大了，连日赶路，有些劳累失神儿。昨天听眼镜青年提起这把折扇，我还只当是年轻人过分夸赞。每一日亲眼见到了实物与工艺，才知道是难得的匠心佳作，专来的十分作，专程过来一趟，十分值得。起初我确实有心想要收藏这把折扇，把亲手制作的折扇不必太过看重。小礼。印有观众会员卡，可观看剧场固定演出场次。承蒙心意，那我便收下了。你一去意心意相赠，我也理应礼尚往来。江先生，冒昧请教，您平日里是否也喜爱良马，涉猎相关雅趣？周老师这是想以马匹换扇啊？没错，我马场有品相极佳的小矮马，赠与你，愿了。打住，再聊节目都没法正常播出了。品相优良的小矮马，马场还有2种萌宠温顺伴侣犬。你若喜欢，都可随意挑选相赠。大家今天玩得开心就好。
我知晓您的心意，是想换取一把机灵指折扇。如今没有现成成品，但我材料齐全，3月之内可为您精工制作一把，用心打磨每一处细节。太好了！完工后我亲自上门来取，绝不犹记。好好珍藏这份匠心之作。能让周老师这般期待，可见这折扇做工考究，匠心十足，格力珍贵。既然扇子赠与姜老师，我便即行题字留墨，算作天才。以笔墨传本心，以文字传善念。太讲究了，文玩赠礼，留墨寄情，最能彰显君子之交，真挚情谊。还挺有劲的。我言语失礼，今日我为先生研墨赔礼，往后定会天天有礼。这是顶级方玉炉古墨，市面难得一见，是难得的文房好物。长发白袍男人，等下也帮我未来的扇子涂黑落款呀！我也想收藏一份带着本心风骨的墨宝。修和先知，这是同仁堂祖训，核心便是坚守本心，修身立德，坚守底线，踏实做事。前做事尽信责，人后坚守本心。先生落笔藏的是做人做事的通透格局。好字，笔锋遒劲有力，堪称铁画银钩。这字迹墨韵深厚，气势磅礴，实乃大家风范。墨迹转瞬干透，这笔墨砚台，无一不是世间难得的珍品。就是等着你们这些才子佳人来挥毫泼墨呢。别光看着，别光看着，动手啊！请讲。晚辈想求一字，以明心志。谢谢你帮我磨墨，都是应该做的。恭喜宿主触发记忆感悟，解锁多项工艺，成功解锁徽州印尼秘制技法玉屑石打佛技艺。午膳时间到了，不如我们一道去用膳。正好借着家常饭菜，回归乡村生活主题，拉回节目原本的节奏。我带了京城特产，横好搭配家常饭菜，味道绝佳。盛情难却，那我便叨扰各位了。你们先行回去便可，我取些随身物件，稍后便赶过去。
大家抓紧准备，调度摄制组筹备食材，挑选得地道乡土新鲜食材。对，先忙堵塞了。来，我来，给我给向卫，给上围裙。我们就要让大家尝到最地道的味道。这不仅仅是一道菜，更是一份传雷，一份新标，就是征服所有人的味蕾，成为今晚的焦点。先做一道经典虎皮椒，火候是这道菜入味的关键所在。快来尝尝，今天准备的都是地道的家常菜。这道菜可是我的拿手好戏，保证让大家回味无穷。不必劳烦，我来就好。无妨，我拿得动。那便好。这是京城特产莲花白，尝尝。尝尝这道菜，味道很不错。确实，这我还是第一次吃到这么地道了。入口即化，太好吃了，我都忍不住多几口了。比上次吃的还要好。各位满意就好，闷闷不乐。吃的太油腻，想和坑可乐解腻。没办法是。挡一下平身。这个，我可以拿一瓶吗？直接倒冰可乐喝是暴殄天物，口感会大打折扣。静置走气20秒。可乐冰块融化慢，不会稀释原味，口感始终。这位兄弟，你这冰可乐看起来真不错，能允我一口吗？允我一口吗？当然可以。我忙活一桌好菜，竟不如你一杯可乐受欢迎。
今天我来给大家露一手炸酱面。好，太棒了，期待。今日承蒙各位盛情款待，理应由我下厨做菜回礼。没想到你还会做饭，太全能了。我常年独居山居，不善厨艺，平日里只好挨饿。这不是失传已久的长寿面吗？哎，果然是好手艺。我也。诸位，请看这碗卤面，这可是我秘制的，尝尝看。哦，如何？外表还合口啊？好吃，太好吃了！这到底是怎么做到的？快告诉我！哇，真是太棒了！口味儿、木耳、梅花2刀肉，就手法专业，这碗面实属鼎鼎啊！太馋了，我们也都想尝一碗。尤其是猪肉，精选猪前腿梅花2刀肉，一头厨出材极少。猪肉。我知晓他的饮食禁忌，我知晓直系煮面丹前起锅具，规避这食材不会有影响，面面俱到，照顾到每个媒人的情况，事实在让人佩服。今日吃得尽兴，看得尽兴，我们先辞了。各位请留步。抱歉，此处不便拍摄。我们已经添加联系方式，有空随时可以联系。
究竟意味着什么？我一直在想，这或许是某种指引。这项链从我出生起就戴在身上，从未摘下。上面刻着我的西域本名，是我最珍贵、最贴身的信物。我明白了，这是你赠我的专礼物。真是不解风情，都不知道回赠我一件信物。保重啊，兄弟。你也是，回头见。我会想你们的，大家都要好好的。别担心，一切都会好起来的。这块玉佩也太好看了，质感真好。我车上行李太多，过来蹭一下你的车。收好。这是我小叔特意让我转交给你的礼物。小叔？我并不认识你的哪位小叔呀？小叔姓张，就是江旭白先生。为什么叫他小叔？因为他是我的叔叔，所以你要叫他小。这是我们家的辈分规矩。上面有小字，我不认识字体，你帮我看看写的是什么？这是篆书，写的是青云蔽月，流风回雪。这句话出自《洛神赋》，《洛神赋》是曹植所作，后世常用来容心意相通、清雅脱俗的。我要回去，我想再见他一面。别冲动，车子已经开动了。你回头看。我看到他了。这是不上定情信物。他有来送我，我没有白期待。按这份心意与寓意，确实算是。自江胜的绝世之折扇爆火后，全度居高不下，顶流大咖纷纷主动联系节目组。
众人表面为陆宗而来，是为见人降将。就连乐坛封神歌神的经济，又亲自致电，询问与参与录制的可动要素刘奎的情形。抱歉，行程与拍摄规则暂时无法协调。大牌想见江先生，可我根本不敢随意安排。心性随性淡然，全凭喜好待客，想见人便坦然相见。一出回头总是众蒙能喜冲着。导演，千万粉丝头部主播新北想借道上山，想拜访江先生。对方还带了大型直播设备，打算全程直播拜访过程。印章由整块天然机械石一体雕琢而成，连带石链锁扣，无任何拼接缺口。雕工精细流畅，纹理自然，是极为难得的顶级工艺成品。白衣长发子抬手将机械石印章收入系统，进行价值评估。成品质地、雕工皆是世间罕见，属于极具文史与收藏价值的工艺珍品。笑谈王驾王驾到转录制开启，本期主打填往期遗留的单口故事伏笔。是啊，我从来没见过这么好的表演。好，再来一个。别急，今天满足各位的眼福。展开折扇，扇骨历经逸月细心把玩，通体纹润光亮，主骨色泽通透，质感堪比黄玉与琥珀。今儿个咱们聊点新鲜的，保准您听了乐开怀。您说这人生啊，是不是就跟这扇子似的，和和开开，都是戏。五度增道领，舒口秀，眉扇间。选。大家有余力把玩传统文玩，实属幸事。普手工折扇造价不高，好好爱惜，便能陪伴人一辈子。话说这金山，我等你很久了。此物望君珍重，定不负所托。收藏的诸多前朝诗，单是无法决意。单凭气场便能看出不是平凡之人。墨香独特细腻，这是明代失传的方舆鲁墨，是近代丹青第一人，风骨凛然。当年为守本心，
宁折不屈，堪称业界楷模。这般精湛的至善功底，我却辨不出是哪位匠人所作。我明白，他心里苦，我们都看在眼里。这扇子，这字是哪儿来的？古纸古墨的下落，快告诉我！古墨的下落我已经查明了。当真？快告诉我！此情聊甚许？年事已高，路途遥远，万万不可拨。您安心静养，我与江宅先生代为求取，定不负您期许。只要能取回这块古墨，我满屋珍藏字画尽可当作酬谢。此墨乃是古时贡品，非寻常之物。今日一位国画宗师心系你手中的方舆炉古墨，不知阁下可否随行相助？无妨，成人之美，我可以一同前往。好，我知道了。明天上午9点，会议室见。家父作画一生，为班传世古墨，能成全一位宗师的毕生心愿，实属难得。二人步履匆匆，悄然离去，只为杜绝老爷子奔冒险的可能。院落格调清雅脱俗，一草一木皆有章法，底蕴十足。若无多年心境沉淀与审美积累，绝无这般雅致格局。我认可你的决定。江先生，可否容我一睹那方舆炉古墨？此乃古墨，请见。是真品无疑，而且成色崭新温润，毫无岁月枯涩之感。先生用何种手法收藏，能让古墨常年保持绝佳品相？是，
前辈。知晓江宅老先生当年守节明志、宁折不弯的民族风骨。此方古墨属于传世珍稀文藏，私自流转，私相授受，实属不妥。溯源古法，突破画艺瓶颈，珍藏合规留存。方于鲁古墨，果然名不虚传。今日得见，三生有幸。尘埃落定了。若能让家父借古墨溯源古法，突破古境，我愿以自家画作致谢。无论是我手笔，还是家父丹青，任由白衣长发青年挑选。难求，我不敢奢求。守护文脉，成人之美，皆是分内事，无需挂怀。请问各位乘客，有什么饮品需求吗？出门仓促没带茶，简单给我来一瓶矿泉水就好。也一样，旅途匆忙未曾备茶，矿泉水即可。这位可是荣城茶叶市的赵世健先生，久仰大名。我终于见到您，本然。我素来痴迷传统文玩技艺，看完节目后一直心心念念。我专程从荣城赶往湖南，专程等候3日，始终没能见到您。恳请先生成全，能否赠予我一件您亲手制作的文玩作品？文玩器物讲究缘分，强求反而失了韵味。大家都是同道中人，何必为了小事伤了和气？若是有缘，日后自然有机会得偿所愿。不必心急。这是我随身携带的正岩核心产区大红袍，反倒用这般朴素牛皮纸。真正的顶级珍品，靠的是内质，无需浮华包装点缀。袍扬名天下，渊源最早可追溯至宋代。正统的只有九龙坡3棵延生母树产出。果然是这妙品，妙情妙海。岩茶醇厚沉稳，论清鲜雅致，
春饮明前龙井更佳。好好的好茶了，实在太过可惜。好茶，这是顶级一旗一枪的极品名前茶。绿茶性偏清寒，空腹饮用不妥，麻烦空姐上几份茶点。旅途有此雅趣，却手难搔。老年听闻有配着猪头肉食用，反倒缓解不适，也算一桩趣事。细细品味，龙井清冽鲜爽，大红袍醇厚沉稳。两款茶风格迥异，却皆是世间难得的新式佳名。江先生，不知这等极品龙井产自何地？此茶是龙井之上的龙井。钱塘龙井自古闻名，而鼎堂龙井自闻名，而顶尖珍品另有源头。古籍记载的18棵御用供树，清末遭火灾尽数焚毁。树毁，其中最为珍贵的祖龙母树，世人皆以为彻底绝迹。祖龙树早已绝迹100年，世间再无此茶。我后院之中，便有祖龙树枝条嫁接的新珠。你怎么样？别急，我们扶你起来。慢慢来，我们在这儿，深呼吸。我没事，好吗？别陷下，别担心，我们帮你啊。是我失态莽撞，为表歉意，赠先生5克大红袍。此茶清雅，回味悠长，确是上品。醒醒，心境也随之平和。
诸位先行，我即刻折返荣城，静待他日查源。一路奔波赶路，我都生怕自己率先累倒。少年气度超然，风骨卓然，绝非俗辈。良墨配佳纸，今日我终于可以动笔作画了。这般珍稀鸡灵骨纸，我舍不得用来试墨废笔。此扇面亦是鸡灵骨纸，背面空白可试笔。我积70余年笔力，本想挥善善物，如今墨量不足，难遂宏愿。家父执念丹青一生，终究是被这墨困住了心愿。这鲁墨世间存量稀少，你从何得来？我翻阅大量古籍文献，结合传世实物，反复实验自研。复刻的墨品，质地、光泽流琼香，部分精细配比与提纯工艺，甚至超越明代原版。当户记，申国帮我与馆藏同款古墨，品相远不及此。老夫此生能得你这般英才相助，实乃幸事。老先生德高望重，晚辈不敢高攀。
万不可更改。老当知，此乃我族百年基业，岂能轻言放弃？老夫绝不退让，此关乎我族未来。既然兄长执意，那我便应允这份情谊。然亦为恶，则至有庸碌于封身入举，铭记矣。前辈一绝，大道言之言至简，贵在践行。老夫一言，道自言，但是而巧。前辈所言极是，晚辈深以为然，其变幻莫测。人品言之有理，长夜不亦乐乎？正是。是让这茶饮须含着心经属水，方能不得。人似简，叹大至简，返璞归真。这般深厚学识底蕴，完全不像年轻后辈所有。先生心境与学识远超年龄，当真称得上绝代匠人。老发之言相反，不是得试试？前人所言极是，晚辈铭记于心。父亲夜深路重，您身体要紧，不如先用餐休息。此去山高水长，望君珍重。晚辈定不负所托，请前辈放心。老爷子20年来，从未送客至门外，更是从未与外人彻夜长谈。今日属实是破例了。鸡陵古址，明代古诗后会，价值连城。我原本打算将这柄普通折扇赠与周律老师当做小礼物，今添了江宅老画作，意义非凡，反倒不合适相送了。今日就到此为止吧。是啊，时间过得真快，一定要好好畅谈一番。期待允在。保重。我决定了。白发男，你初至京城尚无固定居所，我家中有一处闲置清雅居，环境清幽，适宜静心创作。你我以文相交，以意相知，这套居所暂借你常住，安心深耕丹青墨艺即可。后续居住相关手续，我会托付老山光走先让，奸臣在为，但愿在为，拜礼妥当，免去你的奔波麻烦，定不负所托。
呈清幽地段，静谧既雅致，最适合文人潜心创作。说来也巧，两边住处正好斜对门，算是邻里。今晚有人特意在城郊风雅园设宴，为你解风洗尘。我近期推掉好几档高价节目，每日闲暇就爱把玩你的折扇，闲暇就把玩你折。久仰大名，幸会幸会。客气客气，客气，请。久闻先生至善绝技，今日得见真人。改日恳请先生移步我的私人博物馆，帮忙指点一二藏品。先生手劲沉稳有力，绝非寻常文人力道。我常年亲手制器做工，靠双手立身，自然练得几分力气，靠双手力。请，您请上座。诸位，我随意就好。先生言重了，您是贵客，理应上座。好，大家都坐，开席。遵循老京城规矩，今日贵客临门，我先自罚3杯，敬诸位。好，这哪是接风，分明是借机喝酒碰瓷儿。好材质，纹理细腻温润，品相堪称绝佳。白衣长发男人手中藏有失传的鲁墨。这幅画作是老先生亲手绘制赠予白衣长发青年的谢礼。一长发男帮江宅老圆满毕生丹青心愿，二人辈相交，结为兄弟。人世之中，老先生宁毁己身，不折气节，坚守文脉，绝不妥协。这般民族风骨令人敬仰。今日能亲见老先生墨宝，实属大幸。老师，此扇如今分量过重，承载宗师堡古墨文脉，
太过贵重，实在不便赠与你。我福分浅薄，万万受不起这般传世珍宝。我拍下照片，可否发布至个人社交平台分享观摩？我早已全网皆知，不必太过拘谨。文脉技艺本就该被世人看见，多一次传播并无大碍。束发青年心胸开阔，超然，颇有大家风范。今日机缘难得，我做东，请诸位共饮。一位奇遇宗师墨宝，二位缅怀旧宅风骨，三位结结实知己。哎，正是，诸位再饮此杯。好，是番香难得，夜深了，但酒足诗浓，人参聚合，对酒当歌。开句时曾豪饮白酒，向来少有对手。今日与灰袍长发男人对饮，方知何为棋逢对手，实在痛快，实在痛快，实在痛快。音乐乐真好，得志啊，能生如此片景。杯中佳酿藏风雅，酒文化亦是华夏文脉一隅。自古文人墨客，皆以酒寄情，与文化传承密不可分。先生所言极是，我辈俗人只懂贪杯享乐。今夜众人酒醉难行，我已安排好马场客房留宿休整。我又要拜樊南返程回这里歇息了。我家就在斜对门，日后闲来无事，随时过来串门小聚。我也亲手学过几道家常菜，到时做给你尝尝。这里一应俱全，安心入住。明日我让立领青年找一位靠谱保姆，专门帮你打理居所。
情况有变，你那边怎么样？我这边一切正常，你别急。是，当时我本就同意你发布照片，我昨日也问过那位长辈，他对此事并无半点异议。传播出去，能弘扬传统文脉，并非坏事。无需刻意出面回应，静待网络舆论自然发酵即可。网红大 V 持续发布片面内容，持续放大对立节奏，煽动情绪。文玩刻意制造矛盾，曲解大众对传统文玩与时尚消费的讨论。多位海外品牌代言人跟风转夫。大量年轻网友被片面话术引导，盲目跟风评论，扩大争议。一众被误导的网友无处宣泄情绪，得知目标没有社交账号后，情绪瞬间失去出口。原本理性探讨的网友被无端攻击，正常交流氛围彻底消失。和有效理性讨论空间。榜单实时刷新，前10词条7条与相关话题有关，霸榜全网。短1日时间，相关话题强势霸榜，饱览热搜前10起期。被挤压跌至榜单11名，全网热度空前盛大，舆论风波愈演愈烈，无人能挡。心态沉静平稳，早已做好全盘规划，方静谧雅致，书墨飘香。一束发青年静坐前，神色淡然。他心中思路清晰，对这场风波冷眼旁观。古法材料一配备沉沉高，单靠成品回收差价微薄。继续升级。波及无辜的姐妹，部分网友宣泄情绪仍不满足，将矛头对准白发老者。老板，情况有变，需要您立刻过来处理。我马上到。一路赶来辛苦，先坐下喝杯热茶，喝杯热茶缓一缓。全网热议的传统工艺
文脉传承风波，你应该有所耳闻。属下近日已知晓全网热议，看过相关片段。原来如此，此事关乎非遗文脉传承，绝非小事。我国航铁重工领域皆领跑世界，国力强盛。有人崇洋媚外，轻视本土文脉，诋毁自家工艺，恶意挑动群体对立，抹黑先贤匠人，实在令人心寒。你已年过50，仕途尚有机会，切莫姑息乱象，误己误事。先去处理，我随后就到。今天紧急召集大家开会，只为一件重点舆情处置工作。近期网上出现大量恶意诋毁2类传统文化名家的不良言论，必须彻底清查。大家务必清楚，江旭白即将获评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继承人，此事层离极高，不容马虎。现在即刻启动核查，全力查清带头发布不良言论、煽动舆论的网络大 V 全部背景信息。主任，核查完毕。带头闹事的网络大 V， 隶属于神州运华网络有限公司。在该大 V 发布抹黑言论后，旗下多名明星同步转发站台，集团色彩，集体跟风发声造势。这根本不是偶然的网友争执，是一场精心策划、有组织的舆论抹黑行动，目的就是打压本土文化文艺，扰乱正向网络文化氛围，必须严肃整治，立刻执行分级草谣代造位的核心炸 V 全前台封禁，对应风注意退1人账号全部更新，限期整改，约谈本人及团队。公众人物更该以身作则，坚守文化立场。您好，我帮文化部人做人，请你半小时内务必抵达我部门办公室接受问询。纵容乱象，必须为旗下人员的不当言负责任。再次提醒你，网络空间有规可循，绝非肆意妄为的法外得地。
您找我，请问是出了什么事？你旗下公司的舆论乱象，你真的一无所知？自签约大 V 恶意造谣、诽谤降旭白，诋毁国画宗师江艮，严重违背行业底线。违背行业底线。法主任，我已知错，是我监管不力，纵容手下肆意妄为。可封禁赵氏大 V 账号，督促其属下所有明星删除不言论。错。恳请您公司一次整改补救的机会，日后我一定严加管理。你手下冒犯诋毁的2个人，没有一个是你能轻易招惹的存在。冒犯的是深耕非遗传承的青年匠人，与德艺双馨的国画大家，2人皆是文化领域的标杆人物。我明白错了，我愿意承担所有处罚，全力整改问题。还不止于此，立刻安排旗下所有代言国外奢侈品的明星单方面解除合作合同。同户满惊骇，瞬间呆立原地。他很清楚，这些高额代言一旦单方面解约，压下来的就是巨额违约金。我给你2个选择，自行权衡利弊。主动解约，赔付违约金，虽会重创资金链，但能保留公司主体与部分资产。若拒不整改，无视监管要求，等待你的就是公司直接注销清零，彻底关停。求你给我一条活路！我打拼多年才有今日的产业，实在不忍罪覆灭，通融一次。我并非针对你个人，不存在私人恩怨，更无刻意为难。站在文化发展的对立面，等没有任何通融余地。这番话彻底斩断了他所有的侥幸心理，让他彻底认清局势，再无回旋可能。我明白了，缓缓肆意妄为导致。我不会独自承担有混过，所有参与此事的责任人，都必须付出相应代价。压住心里的决。中，那位年轻匠人未曾直面回应舆论风波，便轻松赢得这场博弈，看似不战而胜。胜利从非偶然，离不开多方力量默默守护，全力护航。长衫男与西装男所代表的力量，真相的行为都将受到的严惩。名深色西装男、浅色套套长女等多方合力，中护匠人清誉。难得来一趟京城，正好逛逛旧货市场，看看高端古玩交易聚集地，长长见识。
氛围合适的话，或许可以盘下来点，留作日后京城落脚交流工艺的据点。老先生，老先生，请问今日云锦阁为何这么热闹？和往日差别太大了。你刚来不知道，今天店里请了专业古玩专家，免费给大家鉴定藏品。人带着自家藏品赶来鉴定，刚刚还有人因为藏人被外界冠定为仿品，当场起了争执，当场人再加起争品，热闹得很。多谢。请核对藏品信息。信息无误，请登记。专业知识扎实过硬，鉴免精准毒辣，过往鉴定结果极少出错，在业内口碑极佳。我来鉴定。多久了？谁知道呢？真下去，黄花菜都凉了。很快轮到，很快效率也太低了。让你们开开眼界，见识一下真正的稀世珍宝。这釉色，这开片，看着太正宗了。不会是宋代汝窑器物吧？窑可是宋代5大名窑之首，存世量极少，能见到真品可太难得了。是啊，太难得了，真是稀世珍宝。别急，这是汝窑3足笔洗，真正的传世珍品。稀珍宝，你看这窑液是廷御用之物，每一寸都透着皇家气派。怎么样，这品相是不是让你大开眼界？这是新的现代工艺仿制而成，并非宋代传世汝窑器物，没有古物收藏价值。不可能！我的馆长都看过我的藏品，均判定为真品，怎么到你这里就成仿品了？分明是赝品，你怎敢说是真的？我竟引此道数之错。规就是规矩，再鉴定这也是砸招牌。再看看这包浆，这纹路分明是新作。既然有2位馆长鉴定背书，那就请您出示对应的书面凭证，重残凭誊藏记录可，真假一看便知。无需凭证，我还专门送专业机构做过量子年代测试，结果明确显示是北宋器物。老先生，古玩鉴定圈里所谓的亮柱鉴定，早已是被揭穿的骗局，根本不作数。骗局？您这是陷入收藏误区了，属于典型的国宝帮收藏心态，盲目认定手中赝品是稀世珍宝。金色外套男当众点破，银发老人多年耗费时间与金钱，痴迷收藏仿品，早已深陷自我认知的误区，难以自拔。你件东西大有来头，和皇上题诗的汝窑藏品一对。
那老人不停出言嘲讽之责的专业能力，言语愈发刻利，彻底勾起了他的30余火。我从事瓷器鉴定行业30余年，眼光从不出错。今日我敢立下承诺，若这件笔玺的确为北宋汝窑珍品，我个人当场赔付1000万。1000万，打这件珍宝市值至少3个亿，你赔得起？二人争执不下，现场气氛紧绷到极致。围观众人深谙古玩圈子规矩，行家不轻易点评争议藏品。这不是最近大火的那位青年工艺大师吗？汝窑分天青、天蓝、粉青3色。天贵，我这件就是顶天应有，官窑重器。你懂什么？你看这釉色温润，油光透亮，开篇纹路自然规整，这可是难得一见的珍品，市面上绝无仅有。我无意收购，只是实话实说。你一口咬定是北宋珍品，依据是什么？你胡捣！你是不是也想恶意压价、低价收走我的国宝珍品？这小子看着年轻，说话倒是干脆，到底是真懂还是随口乱说？啊，300块！老人张口说3个亿，这差距也太大了吧！有您的专业判断，想必能彻底平息这场争执，让大家看清器物真伪。您深耕传统工艺，眼界与造诣远超常见耳。这件器物争议极大，众人各执一词。今日能有幸偶遇，当面结识，属实是3生有幸。只知皮毛。北宋汝窑开片有岁月痕迹，年代久，纹路密度越细密。您这件笔玺开片纹路宽大，足有小指甲盖大小，和北宋汝窑细密开篇特征完全不符。我看是真品。可这黑衣人也不是好惹的。谁说的是真的？真正的北宋窑含天然玛瑙釉，质地特殊，受力只会完好无损，或彻底碎裂成粉末，绝不会像这件仿品一样摔出大块完整瓷片。这是新仿器的典型特征。北宋汝窑胎土产自汝州，荧光照射会泛微红，胎色偏灰黄、灰白。大家看这块瓷片，切面纯白，无半点杂色，完全不符合汝州官窑胎土特征。况且古法汝州制瓷胎土早已枯竭封存，如今根本无法获取，何来珍品新作？
古玩行有规矩，失手损坏他人藏品必须全额赔偿，你不能耍赖。我当初入手这件笔玺花了10几万，不跟你要3个亿，你赔我8万。没必要8万。这件仿汝窑笔玺，市面最高价值不100元，从还高价值不超500元。这1000元是超额补偿，足够覆盖这器物的全部损失。你收下2清，你收下2清。你执意索要8万甚至3亿，刻意夸大器物价值索要高额赔偿，已经涉嫌恶意讹诈。走眼了，这次就当吃个教训。唉。古玩收藏最忌讳一个贪字。很多人收藏物件，只会死记书本特征，强行把器物往真品上靠拢，自欺欺人。诸位请看，这地上的瓷片虽残破，却承载着1000年的故事，每一道裂痕都诉说着一段过往，值得我们深思。大量伪专家滥竽充数，导致大众对我们专业鉴宝人的信任度越来越低，我算不上懂古董，只是深耕传统工艺，懂古法制作的门道而已。愿闻讲，愿闻其详，还请小兄弟解惑。工序破绽随处可见，损失可就无法挽回了，或是直接足额赔偿，绝不推诿。年纪轻轻，眼力毒辣，行事果敢有魄力，着实难得。立刻通知网络文化部门负责人过来一趟。收到，我马上联系。主任，您找我有什么工作安排？那位国画大师特意嘱托，让我们多关注、关照这位民间匠人。我明白，后续我们会重点关注，做好相关对接与保障工作。本文肉眼或用细品，端着开片，自然流畅，只选素无意高丽。此器如变肉肥腔内凹，分离曝光来了。您以工艺本源见真伪，既破误区又正风气，为古玩圈立了好榜样。务先正心，收藏重在传承文化，而非贪慕虚名暴利，守住匠心与底线，才是长久之道。上级部门特邀您担任非遗文化推广使者，助力传统工艺进校园、进社区，让更多人了解古法技艺，守文化根脉。我明白了，传承非遗，我辈义不容辞。
看清这材质的纹理，路途要累了，这就这样轻一点。多些话，注意看器物边缘的细节，这里最关键。修整边缘要这样。今日我们共御一营，探讨了智智。此器物情志渠釉色，均含着先人的智慧与良心。我守正创新，让老手艺融入现代生活，走向更广阔的舞台。正物纹理细圆，包浆自然，确为珍品不移。其工艺之精纯久真，方能彰显借中华文化之博大观深。聪纵文治，史记正母皇末尾。文化强则民族强。一位匠人坚守初心，每一位公民守护文脉，方能让华夏之魂生生不息，让传统文化在新时代璨璨光芒。仅以此句致敬深耕非遗的匠人，弘扬传统文化，传递正能量，共筑文蹭文化自信。请各位藏友按照顺序排队，保持安静，谢谢合作。这件器物保存完佳，是难得的珍品。确实如此，其工艺精湛，历史价值不菲。片袍长发男，您以工艺本源见真伪，既破误区又正风气，为古玩圈立了好榜样。好榜样。见物先正心，收藏重在传承文化，而非贪慕虚名报现。守住心与底线，是长久之道。请。白袍长青年，上级部门特邀您担虑传统工艺进校园、进社区，让更多人了解法技艺，守护文化根脉。传承非遗义不容辞，我愿以微薄之力，让传统工艺焕发新生，让华夏匠心代代相传。看到了改变，愿意重新信任。也就这样，这个时间点慢速行，烧圆要厚一点，压着慢速一些，烧我位置摆设都好关，记住了吗？筋膜要均匀，这样才能有势。试试。请问各位是来参观还是报警？师傅，我们是来报名的，想请教一下流程。报名请到那边灯处排队。古法工艺不是尘封的古董，而是活在当下的文化瑰宝。此物乃稀世珍宝，其纹理与色泽皆属上乘，其制作工艺更是体现了古人巧夺天工的智慧。文化强则民族强，
每一位匠人坚守初心，每一位公民守护文脉，方能让华夏之魂生生不息，让传统文化在新时代绽放璀璨光芒。弘扬传统文化，传递正能量，共筑文化自信。